好久没钓马口了，今天继续来钓一钓马口，还是老钓点。上次来风特别大，一条鱼都没见到。今天有点风，但是感觉还可以，水退了不少了。好，开搞。再来一根，还是不要我了。小，我靠，很离谱，下竿2条上，我手里快慢一些。下2竿上2条。哎，再来一竿。哦，真的到跟前了，到跟前才有啊啊！啊，一口，哎，来了，果然小鱼就要换小钩，小马口一枚。还是自己绑的这个钩好使。哎，我靠，掉进去了，好几条了。只有苍蝇没有毒蚊了。来了，哈哈哈！啊！等会儿留点。自制线组，非常漂亮，好肥啊，看着就很好吃。一大群在后面追呢。继续。啊，看到没有？来了！哎呦，这一路追着咬。嘘，别动，头晕是正常的。你把那个亮片和钩的距离拉近一点。刚才它老咬不上，就是太远了。哎，你为啥你一走我就上鱼？行，别睡。我去，赶紧换水，这鱼要翻。小弯弯，上这个小弯子里，再来一根。小弯子，这种小弯子藏鱼啊，四周都是水草，四周都是树枝子。哎呀！来，掉了。看看这是什么蛋，不认识。我靠！多大的蛋？小蛋直接拿我。挺大的，拿几个我。比鸭蛋大，不是比鹌鹑蛋大，跟鸽子蛋差不多。那算了吧。哎呀，这一窝不知道是什么的蛋，我给它复原一下，口一般，不是很多，看一下。哎，没有特别大的马口，都是半大的，不是太大，然后还有一些大鬣。哎，饵换了好几种，收获不理想啊。看来风太大，还是不适合路亚马口。啥时候好天气再来。现在气温挺高的，然后水温也高了，应该是可以下海了。哎，入缸，虽然不多，但是可以到鱼缸里。情绪稳定。
情绪稳定的大马口。吃吧，喂完奶了吗？